华仔寻日喺洲际酒店，为12月15日至到明年1月3日喺红馆举行歌唱举行记者会，并即场以独脚戏嘅形式预演演唱会，唱咗几首歌，又回顾历年举行过嘅演唱会画面啊，当中跳拉丁舞爆富相片最为深刻啦。其中有一环节用咗多谢传媒嘅，华仔就霸气表示，只要问得出，佢就答得到啦。有传媒就问佢会唔会带个女开学咧，佢就笑言拣呢一日举行记者会。目的就是要拉大家嚟曬依度，唔好搞自己個女兒。叫阿女嚟睇啫，第一次。你哋，我點知佢睇唔睇啊？我問下佢先啦。你哋都唔好理我啦。係啊，呢啲我真係嚇，好難正面一一解答各位。係啊，咁阿黎生啊，即係阿黎明都擺個樣出嚟啊，你會唔會即係都？我係唔會噶。我是不會的，我不是這樣，不要這樣說，但我真的不習慣，我自己也很少啦，是啊，我自己的，即是小放自己，是啊，但是大家即用不同的方法處理，我覺得樣樣都萬法歸一，全家福，那就不放法了，你們不用激將的，我是不受這套的，那太太和女兒是不是都來啊？來看足球場啊？啊！到時你哋揾下，係咯，唔講啦，已經拍了㗎。我唔會談及呢樣嘢㗎，對唔住。